美国海豹突击队是全世界最为神秘、最精锐的特种部队。在美国200多万士兵里面，只有3000多人有资格进入，号称是地球上最能打的超级战士。然而，强悍如他们，也会面临难以掌控的局面。今天铁哥给大家带来的战争动作电影，名叫《孤独的幸存者》，内容改编自海豹突击队历史上最真实、最黑暗的一幕，其惨烈程度丝毫不亚于铁哥曾解说过的黑鹰行动。下面就跟随铁哥的解说，一起来看看究竟是什么原因让这支超级战队遭遇滑铁卢的吧。电影用一段美军海豹突击队的真实训练录像作为开始，从这段纪录片里可以看到，必须经过炼狱般的魔鬼训练才能有资格成为一名海豹战士。接下来时间来到2005年，阿富汗国会大选召开在即，为了保证大选的顺利进行，美军海军陆战队联合特种部队需要对辖区进行彻底的清查。在某个动荡的区域，前塔利班头目沙赫趁机做大，成为了美军急于除掉的眼中钉。美军根据线报得知，沙赫的武装部队隐藏在某个山区，于是海豹侦察小队中尉麦克奉命带领负责通讯的戴兹、尖兵马特以及负责后勤急救的马库斯前去搜寻情报。此次行动被称为红翼行动。夜间，四人空降至目标地区，一行人按照通讯的指挥一路翻山越岭，到达了目标观测点。此时他们与指挥部的通讯偶有中断，已经出现不祥的征兆。随后海豹小队在山中找好了隐秘的观察地点，在后方寻找信号的戴兹想要把新位置报告给总部时，发现通讯已经彻底中断。很快前方的麦克与马库斯已经发现了塔利班头目沙赫的身影，可是戴兹这时还没能恢复通讯。为了避免暴露，麦克决定让马特留在一号观测点继续侦查，他与马克斯和戴兹撤回到二号观测点，同时再次尝试寻找信号。马特在侦查任务结束后返回了二号观测点休息。没过多久，意外情况发生了，山间来了3个当地的牧羊人，并且还很巧合地发现了在丛林里隐蔽着的海豹小队。海豹小队在控制住3名牧羊人后不知如何是好，虽然对方是普通的平民，但他们不能轻易地放3人走。此时戴兹仍旧没能和指挥部取得联系，就连麦克用未加密的卫星电话都没能和指挥部联络上，得不到上级的指示。又鉴于这紧迫的情况，海豹小队面临一道难题。马特告诉同伴，他们有3个选择：一、释放牧羊人，但这很有可能会暴露他们隐蔽的地点；二、把牧羊人绑在荒山上，那么这3人很可能会被动物吃掉或者被冻死；三、杀掉牧羊人以绝后患。队长麦克不想海豹部队背上虐杀平民的骂名，不想在以后还要面临军事法庭的审判。这时马特提醒麦克，他们的对手可不会像他们一样仁慈，上周沙赫就杀了20名海军陆战队队员，如果这次错放了牧羊人，他们很有可能面临危险。他不想自己的队友再出事。马库斯则认为牧羊人不过是普通老百姓，和麦克一样主张放3人走。一旁的戴兹表示听麦克的命令行事，并催促麦克尽快做决定。4人争执不下，经过一番纠结，麦克决定释放了牧羊人，然后向山中走去，寻找新的隐藏地点以防万一。他们先是来到一片开阔的空旷地带，仍然没有发现任何通讯信号。此时海豹小队已经错过了与指挥部原定的3次通信窗口，指挥部的指挥官意识到情况不妙，将情况上报给了上级。由于地形问题，麦克选择回到树林里隐蔽，等太阳下山再做打算。4人在丛林深处保持警戒，然而农夫与蛇的故事终究还是上演了。牧羊人下山后就向塔利班告了密，200多名塔利班分子很快从不远的山头一路搜索到了海豹小队隐蔽的丛林附近，要对他们发动正面进攻。4人很快察觉到恐怖分子的踪迹，他们这才意识到自己错信了那3名牧羊人。从此不再有背景音乐，丛林中只有海豹小队的心跳声与急促的呼吸声。海豹小队抓住时机，率先对前方隐藏的敌人实施了精准打击，一场惨烈的丛林枪战就此爆发。在此起彼伏的枪声中，4人有条不紊地调整作战位置，打一枪换一个地方。然而双拳难敌4手，海豹小队配合默契，火力密集输出，可塔利班分子是他们的5、60倍，前仆后继越来越多，海豹小队很快便陷入了被动局面。戴兹被敌人打伤，通讯设备也被敌人打坏，紧接着一名海豹队员先后又与2名恐怖分子陷入了肉搏战。此时在左侧防卫的马库斯也遭遇了敌人的强大火力，另一边企图从右侧突围的队长麦克也被敌人打伤，他们已经被团团包围，伴着不断中弹后的喘息声，海豹小队一路撤退，塔利班恐怖分子则在后面紧追不舍，甚至还用上了火箭筒实施毁灭性打击。海豹小队被逼入一处悬崖边，无路可退的4人只能跳崖求生。4人一路撞击滚到了悬崖底，
他们还没来得及喘息，塔利班分子又追了过来，一番狂轰乱炸，企图把四人消灭在崖底。四人带着伤痛，一边顽强地反击着敌人，一边急忙再度撤退。然而塔利班分子好似在四个人身上安装了追踪器一样，他们再次将已经重伤的海豹小队围困在了一处更加险峻悬崖边。此时他们也只能继续跳崖保命，而重伤的戴兹被敌人打中，永远地留在了悬崖边。悬崖下的其他三人境遇也没有好到哪里去，他们经过更加激烈的撞击后躲到了悬崖下，可仍旧没能逃出敌人的包围圈。三人已经被彻底围住，此时他们能做的只有继续战斗，只要生命不止，战斗就不能停歇。作为海豹队长的麦克将多余弹药交给马库斯，他要为队友争取一条生路。他端起机枪，不顾危险冲出岩石，一边寻找掩体一边射击敌人。在队友的掩护下，麦克来到最高处，掏出已经破损不堪的卫星电话，终于联系到了救援部队。在心愿达成后，麦克也随之被敌人找到，最后倒在了敌人的枪下。另一边，接到求救信号后，基地的黑鹰快反部队正要紧急实施救援，却被告知目前阿帕奇武装直升机正在返程的路上。他们没有阿帕奇武装直升机的掩护，可情况紧急，黑鹰快反部队的救援行动在没有阿帕奇的掩护下开始执行救援任务。这时丛林的深谷里，海豹小队只剩下马库斯与马特，为了获得更大生还的可能，两人分头行动，分散敌人注意力，各自寻找有利位置躲避。两人在与塔利班分子周旋之际，终于迎来了希望的曙光，黑鹰快反部队来了。可就在两人欢呼雀跃时，塔利班分子也发现了美军的黑鹰快反部队，当即向美军的战机射去了一枚火箭弹。由于缺少武装直升机的掩护，一架装备精良的支奴干重型直升机被一枚廉价火箭弹击中，机上的16名士兵全部阵亡。此时另一架负责营救的直升机也遭到了塔利班分子的猛烈攻击，直升机无法降落，救援任务只能终止。深谷中，两名海豹队员随着救援部队的离去，心中升起的希望再次落空，队员马特只得再次逃亡。可是他还没有逃多远，就遭到了敌人的前后夹击。马特拖着重伤的身躯打光了所有的子弹，最后在一个塔利班分子极其不精准的枪法中结束了自己的生命。这时负责掩护的空中部队姗姗来迟，通讯告知撤退的快反部队，他们即将到达坠机地点。而现在深谷中的马库斯十分危急，他和马特一样遇到了敌人的围攻，还被暗中的一枚火箭弹打到。幸运的是，马库斯在醒来后及时躲了起来，此时又恰逢美军战机从空中飞过，吸引了塔利班分子的注意力，他才逃过一劫。而美军的快反部队在巡查一番后没有任何发现，很快便返航了。重伤的马库斯在安全后一人在深谷中艰难地行走，寻找出路。这时在一条小溪边，他遇到了一个阿富汗村民。马库斯刚刚已经领受过被当地人出卖的滋味，因此现在他对当地村民格外戒备。与此同时，塔利班分子的声音传来，很显然他们正向马库斯这边走来。在这万分危急的时刻，让人难以置信的一幕发生了，那个阿富汗村民冒着生命危险向马库斯伸出了援手，而马库斯也在迟疑中接受了对方的帮助。那个阿富汗村民将马库斯藏到了自己的家里，甚至还愿意帮马库斯向美军基地送信。此时塔利班分子循着血迹找到了马库斯藏身的村庄，那个阿富汗村民遭到了塔利班分子的殴打，马库斯也很快被塔利班分子找了出来。即将遭到塔利班的杀害时，又是那个阿富汗村民站了出来，他与身后的村民都拿着枪，将枪口对准了塔利班分子。他们不允许塔利班分子残暴地对待村里的客人，还要求他们滚出村子。塔利班分子见村民人多势众，只能扔下几句狠话，仓皇离开了。这些阿富汗人为何要冒着被塔利班报复的危险去保护一个美国士兵？原来在阿富汗普什图族有一个奉行2000年的传统，普什图法典。法典中有规定，将前来寻求庇护的人交到他们敌人手中会令自己身败名裂。久而久之，普什图人便认定将寻求庇护的人交给敌人，自己的尊严将会受损，他们就算是战斗到死也要捍卫自己的尊严。那个阿富汗普什图汉子救下了马库斯，而他的村子很快变成了塔利班炮火袭击的目标。就在塔利班分子大举进攻村子时，附近的美军基地也已经得到了马库斯的求救信，他们派遣的救援部队及时赶到。美军陆空两队人马用密集子弹向塔利班分子实施了碾压性的打击，最后美军胜利接回了马库斯，马库斯得到救治，得以生还。影片到此结束。电影中那些淳朴勇猛的普什图族人时至今日仍然定居在阿富汗的山区，勇敢地对抗塔利班武装。那个拯救美军士兵的普什图汉子被塔利班写进了黑名单，不得不带着全家离开了自己的故乡。
2010年，真实的幸存者马库斯还拥抱了阿富汗恩人，这是一个让人难以置信的故事。就算是最不靠谱的编剧也不敢编造出这样不合常理的情节，但这不合情理的事情就这样真实的发生了。阿富汗普什图人热爱自由，被称为地球上最难统治的人，他们严格遵守普什图法典，为了保护避难的客人愿意付出生命，就连本拉登也曾利用过普什图法典躲避美军的搜捕。说回电影，这部电影中的战斗画面足以让人震撼，那摔下深谷的镜头让铁哥看着就肉疼啊。电影中的人物和很多典型的美国战争电影一样，他更多的是在渲染战友之间生死相随的兄弟情谊，很悲壮。除此之外，影片中永远不会放弃战斗的英雄情怀也非常打动人。那些艰难执行任务的战士并非是不畏死的烈火金刚，他们也有害怕的时候，也有畏惧，有要好好活下去的时刻。英雄也是一个普通人。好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电影，一定要记得点击订阅铁哥聊电影，咱们下期再见。